慈济志工长期关怀偏乡地区的小朋友，趁着假日前往了苗栗的南河国小，透过游戏的方式，孩子们了解到了土石流的可怕，更进一步的机会教育要爱护地球。慈济志工和慈亲们一大早就来到苗栗公馆山区的南河国小，大家分工合作，很快的布置好场地，等小朋友到来。为了拉近和孩子们之间的距离，慈济志工先和他们玩游戏，大人小孩玩在一起，很快打成一片，非常开心。慈亲告诉孩子，地球因为人类长期破坏、过度开发，灾难往往就这样发生，所以必须要爱护地球，要让大家都当个地球小战士。我们要保护小动物的话，就不要去当猎人猎杀它。我希望我可以成为地球小战士，来保护地球。慈济志工关怀偏乡地区的孩子，总是用活泼生动的方式，让他们能够接受正确的观念，珍惜地球。大爱新闻，真善美志工郭世泽、邱淑美，苗栗报道。